哦，哇，水，哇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还有吗？宝条吗？没有了。哦，捏到了，漂亮，漂亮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这边是店里有只猫。我们还在这个沙发马铃薯清水店，对，有没有看到？哒啦，我们这边这一次的比赛的选手们，他们看起来不知道是很累还是很紧张，我不知道，大家非常的沉闷的感觉，但没事，等一下大家应该会把力量用在夹东西上面。好，那大家应该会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我大学同学金立九小拍，就是。纯粹是因为有人临时不能来，那他又在清水嘛，所以他就来了，很合理吧？其他就是我们其他的观众们啊。好，那就是今天呢，一样300块让他们夹，看大家可以夹得怎么样。然后我们最后再进入这个比赛环节，我有一个趣味竞赛。那店家这边也有提供一些小礼物要送给大家，我们也有准备一些小礼物要送给你们啊。所以就这样，那大家叫吧，好，叫一号选手啦，来。他随时夹到想放弃就可以放弃。那基本上呢？依照我对他这个人的了解，他应该是属于比较直上直下流那一块。没错没错，这个应该出得来吧？对，那直上直下呢，也是一个很有学问的事情。哦，哇，好哦，随时我们是随时都可以放弃的，没事的没事的。我建议要二收一下啦，他要换台，然后我决定放弃了。好，放弃了，放弃了。我刚刚稍微在关机的时候教他了一下什么叫做二收啦，来，你开始吧。有了，哦，终于有了，终于有了，出来了，有有有有，耶耶耶耶耶。我记得拿，记得拿。我们旁边的那个其他观众受不了了，开始指导他了。哎呦！这个就是我会夹的牌，我会先我啦，我会去后面拿一下。是啊，哦，有了，出来了。哇，办到了，45度角那个地方直上直下就可以了。哇，可惜可惜，这个凸出来的那个位置啊，也很可以。可以啊，可以。哇，有包，很好很好，耶！然后捏那个角角，然后一样二收一下，捏那个，他捏是错前面的角角，哦 ，OK， 顶到，也是可以，漂亮漂亮，哇，可以可以，也是另外一种进步进步，神速，进去一点再捏吧，哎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哇，感觉这应该可以用搓一下吧，对，搓一下搓一下，那真的位置要抓对哦，没抓对会直接抓空气哦。哇，对呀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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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下一位选手来，他想要试试看这个，我们前一集就拍过了，摆放很可疑的水蜜桃茶。嗯，它虽然不是三爪包，但是它的摆放程度呢，也是蛮疯的。哦，是直接抓空气。对。哦，这个位置，哇，你再这样，等一下工作人员要冲过来了。现在刚刚一样吗？现在工作人员会很积极冲过来了。这个如果是我，我会小甩一下。你有在平常有在甩吗？工作人员果然来了，出现了一个非常可疑的一个状态。太扯了吧！我必须强调，这真的是我们观众来办比赛才有这样子。其他人不知道啦。对。但就是对啊。那我应该夹下面那个。对，夹下面那个没错。很聪明。夹下面那个的头，把它抬起来，你就会掉个2-3罐了。重量的那个因素，对准就好。对准有时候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我也觉得。可以，才一罐而已。有了，很好很好。手痒。哇，整个叠起来了。哇！要不夹出来，真的睡不着。他要大山崩了，各位观众。大山崩，不用，应该就那样整弄那一坨。哇，努力有回报了，还想贪心？差不多了。很好，这个努力有得到非常大量的回报 ，OK 的，这个应该拿得到哦。还有100块的扣打，应该可以有不错的状态哦。有，哇！哇！大家做打台这件事情呢？对啊。哦，有喽，
啊，一包。那应该后面还有再机会再推很多出来哦。它这边的摆放，真的，我觉得蜜月期有差哦。哎，它速度可以啦，你哪台速度不会没有？哇！好了，那我觉得就是四十五度那边把它拉起来，就有机会一次两两包。在右边一点，在来不及了。再收一下。有了有有，哎、欸、有一包一包一包，不错不错，哇！他还想要再一。哇，好贪心好贪心，是一个贪心的人。哎呀，靠，这已经回一点血啊。哦呦，那个可以拿得到，后面那个，把它再往前推，对，哇对，又有哇、哦，正面下去抓到二抽，有。哇那你现在不再投一个十块也不行了吗？右边一点，对，下去，下去，然后抽一下，有了，一二，哇哇，夹不完了，那也叫你衰，哇，你要成为泡芙富翁了，这个就很简单嘛，顶一下就好了，你那两爪，左边顶右边的，左边顶左边的，右边顶右边的，这样下去这样就好了，两个一起顶下来就可以了，有了，下来了，哇，那呀呢？他怎么掉在那里的？好，结束结束，下一台下一台，最后的三十块，刚刚拉泡芙拉得很爽，这个柜子未免也太可疑了吧？这很值得吐槽哎、欸，正面那个是怎样？然后他完全无视正面那个，他要直接去拉，他已经拉上瘾了。饮料比较难拉。完蛋，他男朋友之后头痛了，他以后要拖着他到处去拉。有了，抓到了，哇，两罐，哇。不错不错，好了，下一位，来下一位选手，他直接接着这个，紧接在后啊，这个捡人家剩下的，我个人觉得右边那个可以先搞一下，右边那个位置很可疑的那个，对对对对对，那个让他掉下来，对掉下来，然后你就后面会很好搞，我们这种就是做几个枪位出来，像那边就会整个叽里咕噜滚下来。哦，它怎么变得这么的工整？直、哦哦、上面直接往下丢这样子，是不是今天出门没洗手啊？好了，弹出来，弹出来，好、okay、好，直接换到隔壁来，这是也是刚刚留下来的残余画面啊，有够可疑的。哎、欸，不是，哎、欸，你要去这个顶它就好，抓那个左边那个角角就好了，可能在右边一点点。抓有抓到了，哎，很好。Okay、好，来，接下来下一台就也是旁边而已，有点如形的概念。哦呦，哦呦，哎、欸，刚刚你有没有？你刚刚是没按？你刚刚再按二搜一下，它那个抓起来那个位置很漂亮，哎，可惜了。你再做一次一模一样的事情，然后记得二搜一下，它就直接被你拖起来。有没有？就是这种感觉，还不错。然后你就是把它捏出来，但是不要捏太薄、哦，你捏太薄只会捏到空气而已。有了，出来了，不错呢，大哥、啊，你是要清台是不是啊？看能走多远，看能走多远吗？看能走多远？你在玩桌游是不是？下一位参赛者呢？这个我们之前有见过面啦，他比较。有多一点经验的啦，资历比较丰富。这个呢，前面一集啊，我十块钱就出来了。哇，他比我差一点。哦，看二十块可不可以出来？他看他二十块可不可以出来？这个其实很简单啦，他设定的很好，你只要小甩过去捏薄到就是出来了。但是他，我不知道他在干嘛，可能镜头让他紧张了。哇哇哇哇！我要放弃，喂，这个你不小心勾到那个洞洞口，就直接拉出来了吧？他对准啊！他不这么做。你真的太重了。勾到了，勾到了，勾到了，很好。你看，最后还是要勾洞的，那干嘛不一开始就勾呢？对嘛。然后捏到，哇，推到，哇，推到，好漂亮，好漂亮。来，凤梨酥这个哦。我觉得它的爪子大小有点不是那么的适合，一个哦，哇，所以哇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因为它刚卡住了，它丢不回去了，它那个位置很漂亮。哎，我要保掉吗？没有了。哦，捏到了，漂亮漂亮。最后一位选手啦，那他刚刚有请店员帮我帮他摆一下，这边帮忙摆的逻辑跟一般人不太一样哦，我觉得。
啊！阿姨，让你先过。有了。哦，最后十块钱，这刚前面大家都有拉出来，你应该也可以吧？我今天刚好像补货。加油！叫叫叫叫！有了有了！有了哇，两包三包三包三包，所以还有十块。不错不错不错，哎，还有一个，那我约那 OK 的吧，至少再出个两包。哇，两包，神预测神预测，还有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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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有了，正面拉起来，哇，没拉到，可惜了。OK 了 ，OK 了，后面有扳回颜面，扳回颜面，好，收工。好的，经历过这个努力的，夹取之后呢，突然间忘记那个动词应该用什么比较好。那我们今天要比的东西呢，比较特别一点，因为我们最近一直在玩这个 Burpee Murphy 系列嘛，对，所以我们继续 Burpee Murphy 下去好了。我们来找找看谁的那个开头注音符号开头最多，谁获胜。廖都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了嘛，一个了，小林煎饼。西两个，益美泡芙一哦，三个都不一样。波蜜波四个四分，他让我省了很多事啊。一啊，都是一啊，益美这太多了吧？然后小林煎饼嘛，西两个，这个水蜜桃塔斯三个，香蕉牛奶这个跟小林煎饼一样嘛，三明治三，好三雨伞雨啊，雨伞不算雨。也是四个，也是四个。你去看柑橘风味果冻。哥哥嘛，一个。它叫做台客海苔，对。特杯面啵三个，西四个。四个哦。一，一二三，哎，五个哦。目前的冠军哦。了，喝啵。所以现在是第三个了吗？对，然后了老干面，它就只有是不是？它就只有四样东西而已。那就重复啦。对啊，所以就是怎样，就是不会赢了啦，好吧？他搞太多事情，他其实蛮会讲。而且他都讲大。他说他这边一直搞事情。他太兴奋了，小心可以用别人的钱夹东西，太兴奋了。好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西嘛，哥嘛，哥，跟这个鱼，哎，四个也是四个，哦，那五个人获胜了，哇，掌声鼓励鼓励。好，那来这个你先拿一下，我拿他的礼物出来给大家看。我本人呢，其实是一个蛮喜欢去夹娃娃的人，常常会带一些垃圾回家。老板娘一天到晚在生气，我带垃圾回家。像这个就是某次夹娃娃的时候呢，这个摸彩对奖联我还放在上面哦。这个是去夹物，然后搓，然后那个换东西，然后换到的。嗯，你看还有抽到这个 A 有没有？应该有在野餐吧？没有。好，不管了，就是送你了哈。再来，这个是店家送你的，来，店家送的鲨鱼啊，恭喜。好了，今天就简单的一样了，玩一下给大家看看，让大家看看各种东西出货，然后新手跟稍微有点经验的人不一样的夹法，直接让大家看一下。反正一样，后面会有很多活动送给你们，大家有机会都可以来报名，让大家体验一下镜头下面这种感觉。我是觉得我自己看都觉得蛮有趣的，我不知道他们觉得有不有趣啊，应该还可以啊，对吧？对，他们应该都有订阅我们频道吧？应该都是我们观众吧？应该没有是混在里面的。这个我不知道，这个我不知道。好了，希望大家今天都玩得开心。那之后还有很多活动送给你们，送给大家，所以就是不要错过后面的影片，还有好多好多的优惠，好多的活动，好多的这种比赛要送给你们，所以大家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我们前面的影片有一集啊，出了一堆这个东西，真的没有人要。对，没错。没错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帮我们削一些这种我在店里面用不到的东西哦。好的。现在夏天到了，蚊子很多。对，夏天到了，蚊子多。在门口驱蚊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帮我清这些垃圾。那有人想要蝙蝠侠吗？很丑的蝙蝠侠。我以为那是明天要送。或是很丑的虫之类，你们今天不要的话，就是明天的人会拿到。他刚刚心动，他的蝙蝠侠心动了。你对虫心动？你想要虫吗？是不是？你是跟我同样的东西，没错。你们要干嘛？是同样的东西。这不是 Tenga 啊！你讲很好听。哦，我以为你觉得这是。你不要讲一些会剪掉好不好？人家想要过来讲。我才不会剪掉嘞！我才不会剪掉嘞！你想要这个吗？你要什么颜色？你要这干嘛啦？你要什么？剪刀布。你知道你知道这个是我去一边的那种路边夹娃娃机店，然后它快倒了，然后他就随便大放送，十块钱下去喷两个出来这样子。真的很爽啊！送你送你送你！哇，我清掉这些垃圾了，好棒好棒好棒！推销出去，谢谢啦，谢谢大家啦，谢谢大家啦。